大家好，我是旭华露露。今天想跟大家推荐一款 DigiFace 的新推出的机械键盘 LK32。那它的表面呢是法丝纹的设计，非常有质感哦。键盘背面是全黑配色，4个边都有防滑条的设计。上盖的部分有 DigiFace logo。在灯效上，按下 FN 加 F12就可轻松切换你想要的灯光效果哦。颜色分别为7彩循环、星光恒亮、6排恒亮、青光、橘光、红光、绿光、黄光、蓝光、紫光。这就是我们 LK32的 ASMR。如果大家对我们的产品有任何问题的话，请在我们影片下方留言。如果喜欢我们这支影片的话，请帮我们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，同时不要忘记追踪我们的 IG 跟 FB 哦。下次见，拜拜。下次见，拜拜。我还在，他的脸就是还要录一次。